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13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方家伟。为了推广吉安乡生产的优质芋头，吉安乡农会13号上午在县府以及乡公所的支持下，盛大的办理第二届缤纷吉安遇见幸福的吉安乡芋头节美食飨宴的系列活动，和吉安乡内两大知名的餐厅和甜品业者共同合作，将120桌的美味佳肴以及点心全部都用芋头来入菜，吸引了上千位的民众前来参加，一口接一口的欲罢不能品尝吉安乡的芋头好滋味。吉安浩客艺术村席开百桌，由合家欢餐厅、永丰活海鲜餐厅、提拉米苏、精致蛋糕共同呈现创意佳肴，每桌有10道菜、1个甜点，全部都是采用在地农友生产的芋头，也将吉安市报全都入菜，变换出多样料理，让民众吃到赞不绝口，非常的物超所值，我非常喜欢吃吉安的芋头。这是吉安乡农会13号上午在浩客艺术村盛大办理的第二届缤纷吉安遇见幸福吉安芋头美食飨宴系列活动，很开心哦，看到我们的遇见幸福第二届能够欲罢不能，也看到了我们芋头的产值哦，年年在增长，也看到我们的品质也越来越棒，然后让人家的接受度也越来越强。那当然我们现在继续的也要连接起我们各项的西点、甜点、美食的餐厅，未来能够让更多的食材、更多的这样的一个美食多元化，来作为一个未来行销上更具体的这个部分。今年我们的芋头，因为也要谢谢我们改良场农粮署给予我们技术上的支持，让我们种植的技术提升，更要谢谢县府跟公所给予我们芋头农有一些资材的补助，所以我们今年芋头的品质较以往从之前的6块8块一直到今年的60块，目前的价格大概60块，是所有全台湾芋头里面应该是保有最高价的部分。因为西部这一年度的菌腐病非常的严重，那我们现在吉安的芋头不但菌腐病没有那我们可以放到过年后，所以他们都待价而沽，所以价格非常非常的好。张德奇表示，吉安乡积极在建立吉安芋头的品牌知名度，未来会持续将吉安芋头推广至辖内每家餐厅，希望能带动地方农民收益，同时也让外地游客来到花莲，不论到哪间餐厅都能享用到在地的好滋味。记者徐立勤，吉安乡报道。